长时间用自来水浇到花土里，就会引起多样板结，一浇肥水就黄花盆流失，植物吸收不到，就会出现黄叶掉叶不开花，最后整株枯萎。解决办法就是在盆土里戳几个浅洞，每个洞埋入一勺可以改良土壤板结的微生物经济，不仅能让土壤变得疏松肥沃，里面还含有枯草芽孢杆菌，可以吞掉土壤里有害菌来预防烂根。这么大一包就能养20到30盆花，可以点左下角小黄车进去看一看。